嗨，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。那我们这堂课是速成班，闽南的霓虹国的速成班。我是你们的日语老师李婉文ですよね。那我们会使用的是这一本《大家日本语初级一》。はい、これ、入門一の第一課からします。我们从入门一的第一课开始上。じゃあ、いきますよね。はい。まあ、首先第一个練習 A の位置です。私はマイクミラーです。我是マイクミラーの这一个句子开始。はい。じゃあ、ここのところね、我们这边的地方のマイクミラー放上去的是名字。所以如果说像私は李婉文ですから、私は李です。我是李。这样子去做自我介绍，跟大家介绍我的名字。那其实它的文型是文型名词一是名词二っていう意味で、名詞一は名詞二です。那名词一会表示这句话的主题，那显示主题的助词使用的是这一个。はい、怎么念呢？わです。この这个字平假名的时候，一般来说单字是念哈哈ヒフヘホ的哈，但它当助词，你就写助词的时候注意哦，发音会改变，变成了わですね。然后要注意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你自己的名字后面不会加さんですよ，所以你不能讲私はリさんです。这样子是错的，你要讲私はリです。这样就可以喽。那介绍别人的话，当然可以加さん。さん指的是什么呢？先生、小姐という意味です。はい、じゃあ、下一页。那下一个是私は什么什么国籍ですという意味で、私は台湾人です。可以介绍说我自己是台湾人。介绍自己或是其他人的国籍的时候要注意哦，人的发音是进，台湾进。主题的名词一如果有出现在之前的话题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省略。名词一指的是什么呢？我们刚才看到的这里，哇达西哇的哇达西，这里就是名词一的部分。所以哇达西哇里です，台湾人です。你就不用一整句一直在哇达西哇哇达西哇这么多的我。嗨，これは可以省略です。那我们来复习一下这些国籍的念法，也就是这几课都会看到的单字。首先，先从日本开始，日本人，日本人，台湾人，台湾人，台湾人。下一个这个国旗，アメリカ的美国ですね。だからアメリカ人。アメリカ人。下一个这个国旗是德国，德国人。独一自己，独一自己，中国，中国籍。这边要注意它的发音，chu t u chu 是拗音的发音，两个字拼在一起当做一个字念，加上了 u u 这个字加上了 u 要拉长音，所以 t u chu 只有拉长，中国籍。中国籍，遇到这个字的时候发音比较特别，要注意哦。又是拗音，又是拉长的。嗨，じゃあ次这个服装，嗨，印度です。都印度籍，印度籍。再来，韩国人，韩国籍，韩国籍ですね。最后的话是巴西人，ブラジル籍，ブラジル籍。嗨，叫 Coco，要注意一下哦。这些字不是打简字，它是日文的汉字哦。像台湾的这个“湾”ですよね，台湾的“湾”，とか中国的“国”，去过韩国的“国”，韩国的“国”，这个都是日文的汉字，并不是简字哦，一定要注意一下。じゃあそれで続き下一页。名词一は名词二ですの。このところですね。名詞一的地方你可以放我，或者是我们。私、私たち、じゃらたち就会变成我们。はい、或者是那个人、あの人。这个时候念人哦，因为他是人，他前面没有加汉字，他是单一个日式的口语发音。じゃあ、あの方、那位，或者是你、あなた、大家、皆さん等等。那后面的名词二，你可以去介绍他的名字，或者是他的国籍、职业等等的都可以。那我们来看个例子：私は
哦です。拉长音哦。あいうえおお、拉长おです。あの方は日本人です。那位是日本人。はい。佐藤拉长。佐藤さんは会社員です。佐藤さんは公司职员。这个样都可以去介绍那个人的名字啊。我的名字是王，我是王。那位他的国籍是日本人，那位是日本人，职业他是佐藤さん，是公司职员ですね。哎，那我们这边来简短的来去介绍一下，哎，这个句子的重点。助词哇表示之前的名字是句子的主题哦。那注意一下，它的发音要念成哇，跟这个わたしの哇是一样的发音。那 this 表示判断、肯定、是的意思，所以我们会在名词二的后面加上 this，表示这一句话是肯定句，是什么？那听话的人呢？听你讲话的人已经知道名词一是什么的时候呢，我们通常会省略什么什么哇。像刚才的话，私は台湾人です。私は你です。这个后面就可以省略掉。私は台湾人です。你です。这样子的说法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来看到是加上了じゃありません。じゃありません。它的意思是不是的意思。所以私は你じゃありません。这个一起念哦。じゃじゃ。好音です。じゃありません。はい。じゃあ、ここは、名詞1不是名詞2的时候、会用じゃありません来表示。じゃありません是名詞的否定型。那在正式上的情况，或者是书面上的时候呢，我们不用じゃありません。它会变成ではありません。ではありません。注意哦，这里也是要念哇，不是念はひふえほどはお。ではありません。はい。じゃあ、それで、来看一下这里我们要怎么去看例子呢？这刚刚我们都有看过的。私たち、あの人、あの方、あなた、皆さん。はい、后面一样也可以放名字、国籍、职业。来看一下例子。はい、刚才的肯定都变成否定喽。我不是王。私は、おう、じゃありません。です、便、じゃありません。就是否定。あの方は、日本人じゃありません。他不是日本人。国籍。はい、再来职业。佐藤さん、拉长哦。佐藤さんは、会社員じゃありません。佐藤さん不是公司职员。はい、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简短的这一边的文法。这样ありません表示的是不是，它在名词的后面加上じゃありません就会变成一句的否定句。我们刚才是肯定，这里是否定。はい、那ではありません它是比较正式的、比较书面上的用法哦。はい、